今天要给大家介绍的电影名字叫做《夜盗真飞木》。故事一开始，在一家小酒馆里，客人们正在津津有味闲聊着，其中一位秀才喝了点酒，开始谈论起前朝的事情。当年慈禧太后把珍妃扔到了井里之后，就一直受到金妃鬼魂的纠缠，慈禧害怕了，只能把珍妃的尸体打捞上来进行厚葬，而埋葬的地点就是离小酒馆不远的清溪林。好巧不巧，秀才谈论的内容被一个土匪听到了，马上带话回去给了土匪头子。与此同时，听到这番话的还有在窗外杀鸡的男主小明。小明的家人和乡亲全部都死在了土匪手里，如果能得到珍妃墓里的金银珠宝，那么他就可以集结一批人手去给乡亲们报仇。很快，小明就找到了自己的好朋友老关，两人商量之后得知珍妃墓只有一个老太监看守，便决定下手。他们又召集了四个人，一个职业盗墓人老李，一个石匠，还有两个帮手，六人歃血为盟，当天就去了珍妃墓。他们逼老太监打开了灵门，然后打了一个地洞，老李率先下去钻到了珍妃的棺材面前，抡起锤头就把棺材砸了个洞。珍妃身上果然有很多值钱的东西，盗墓者开心坏了，赶紧把这些陪葬品通通装了起来。但这个时候他起了私心，偷偷把其中一些财宝装在棺材角落，准备上去平分完宝物之后，第二天自己再下来将这些宝物私吞掉。之后的事情很顺利，六人将老李带上去的财宝平均分为了六份，然后各奔东西。分赃过后，老李按照计划再次来到了珍妃墓，没想到刚偷完东西，珍妃的尸体就突然睁开双眼坐了起来，还说了一句：你就知道偷钱，也不知道看我一眼。这可把盗墓者吓得屁滚尿流。就在这时，一位镖师出现了，原来镖师是受了老太监的嘱托，要把遗失的宝物追回来。就在镖师要把老李带走的时候，小明赶来救下了他。老李为了表示感谢，最后把其余的财宝全部送给了小明。很快，盗墓的消息传开了，末代皇帝溥仪派出军队追查坟墓被盗一事，而之前的土匪因为错失宝物也在全力寻找。没过几天，军队找到了老李，这是老李上次被珍妃吓得不轻，现在已经精神错乱，毫无线索可查。军队小队长本以为线索断了，可他经常留宿的妓女那里却出现了珍妃墓里的宝物。原来盗墓六人之中的石匠也是妓女的常客，根据这条线索，宝物被军队相继追回。另一边，土匪听到这个消息后又打起了军队手里宝物的主意，在双方相互抢夺的过程中，宝物最终又回到了老太监手里。可等大家再次找到老太监的时候，老太监已经自杀了，宝物也不知所踪。几天后，军队用尽办法终于找到了小明，他们将老李杀死并做成五花肉忽悠小明吃下。得知真相的小明直接将饭菜全部吐了出来，回想自己当初是想用这笔钱为家人报仇，可最后却因为贪心把自己也搭进去了。最终小明和其余几个盗墓人一起被斩首示众，而唯一的漏网之鱼老关的下落始终没有人知道。至于那